好的，那么接下来就只要瞄准这里，瞄准这里的话，就可以把剩下的一网打尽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，这里是明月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 VR 百凤中的小鸟啊。上次呢，我们是通关了第3大关冰雪斜坡呀，那么就只剩下最后一大关山顶派对了。今天就让我们正式通关这游戏。首先是第一关，这看起来有点简单啊，特别是底下还有个 TNT， 那不是随便一只鸟就能轻松过关。不慌，第2只鸟过的话也能满星。妈的！看来是刚才的角度不行啊，选择上升位的话，那不就是轻松过关了吗？下一关，这看起来就是老一套的构造啊，光靠这几根木头可支撑不住这么大的一个框架。好的，那么接下来就只要瞄准这里，瞄准这里的话，就可以把剩下的一网打尽。好的，这次我要瞄准了，给我洗内，漂亮！朋友们，接下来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天女散花，仅用一只小红就能达到这种木头开花的效果，这可谓真是精彩绝伦啊！当然了，这么做的话一直都打不死，除了好看以外，这是一无是处。这看上去有点难度啊！这个全部用石头堆成的建筑是什么？不过其中也有用玻璃做的，那么试试打进玻璃看看的，好像也没什么用啊！居然阴差阳错过关了，又出现了嘛！在上一期迷惑我的滚石，不过这次我可不会再给你迷惑了呀！给我洗内！下一关，哦吼，气球，这次这么早就登场了吗？那就先打爆你看看。有什么？看来是过关秘籍呀！这气球有点多，而且好多都绑着 TNT， 看来这些都是给猪猪们的空投啊！那就让我来帮你们打下来吧，都是朋友，别客气。久违的炸弹鸟了呀！那么这一关还不是轻轻松松手到擒来啊？什么情况？我还没上车呢！这一关看起来有点复杂，不过我们有炸弹鸟小黑应该不慌，那么就先用小红干掉这只猪吧。没事，我们有小黑可以直接炸。我向往自由。该死，这一关有点难，不仅猪的站位非常分散，而且防御也是做得十分完善。这几个 TNT 看似有用，但是到现在打爆了那么多次也没派上什么用场，到底该怎么过呢？这个木箱好像是个支撑点啊，大家看看，漂亮！看来这把有希望。我们先把视角转到敌人后庭，用炸弹鸟干掉这2只，那么接下来就剩下最后一只，终于过关了。那么接下来就又到了 BOSS 关的时候了。这次我们只有风声鸟小蓝啊，那这关看起来难度应该不低啊。那还是惯例先观察一下阵型，这只 BOSS 猪呢是被气球吊在半空中的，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只要把气球打爆让它掉下来，这不就可以直接让它摔死了吗？试试看吧。不对，这下面有吹风机给它做缓冲，就算砸到地面也造不成多大的伤害，而且就算能有这种办法把它打死，这旁边还有几只小猪也不好解决。我们的风声鸟只对玻璃有奇效，但这次的防御大多都是用木头和石头建成的，玻璃实在是……这里的一束支架居然是用玻璃造的，而且这个倒塌角度不就正好可以压到所有猪吗？那么过关方法有了，不过我们需要找一个完美的角度，就是一个既可以打掉这 BOSS 猪气球的同时，也能打碎身后玻璃柱子的角度，然后柱子碎裂导致房顶坍塌，而石头做成的屋顶自然可以砸坏场上的一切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仅用了1只猪打过了这一关，并且夺回了我们被猪偷去的鸟蛋。愤怒小鸟 VR 版全部通关。